云林县老农夫梁平，他忍痛的把陪伴21年的老牛送到了台南老牛之家养老。但现在为了一解思念之苦，几天之后呢，他特地到了台南来看牛牛。但是呢，一见到老牛，梁平的泪水已经哭得稀里哗啦。啊，牛牛，你新闻咧想你，啊，你来个看到个电灯呢？哎，看到个电灯呢，唔啊？来，咱来让电灯来看，咱让电灯来看，啊，把电啊。才刚到老牛之家，老农夫已经哭得泣不成声，越接近老牛步伐越沉重。娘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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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娘娘娘娘娘，担心牛牛看见他哭会舍不得，哭过之后，老农夫擦干眼泪，才和牛牛见面。几天不见，牛牛思念老主人，体型变瘦了。老农夫好心疼，赶紧带着牛牛去吃草。21年的感情，老农夫不舍牛牛台南云林分隔两地，不少民众也希望老农夫把牛牛接回家。做做电影，嘛对，因若先行就好吼。啊，万不能人我先行，啊，实在唔知要安怎。参观过牛牛的生活环境后，老农夫终于可以放下心中大石头，但到了说再见的时候，还是忍不住鼻酸，怕一回头泪水又不听使唤。中天新闻赖冠章张玉兴台南报道。